大家好，今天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个快手，还有中国科技大学、复旦大学发布的这样一个开源项目。那么这个项目呢，我们之前是推荐过一次，但是之前的版本呢比较低，后续呢它又更新了很多的东西，所以我们今天呢应该是对后续功能的一个更新、一个升级。那么它的效果呢，主要就是对脸部的一个模仿。之前看过项目的人应该知道，没看过的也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们接下来会重新介绍一下。那么这边呢，它后续更新了一个动物的模型。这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，还是比较有意思的啊！大家看，这边这个动物呢会模仿这个人物脸部的一个表情，这个效果还是很有意思的，非常有趣。好，我们今天就来看下这个项目。然后呢，这个它的包非常的小，2.3个 G，然后解压之后呢，双击打开。这个稍等一下，然后这边有个地址。点一下打开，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它的使用界面。这个界面呢，跟上一版的界面还是有一些区别的。这边呢多了很多的选项，这我们待会儿再说。现在呢，我们先来做一个例子。它这个下面呢有一些示例，比如我们点一个。那么这边呢是图片啊，这边是一个视频。我们来看下这个视频。大家看这个嘴部、脸部的动作比较大，这个呢就是我们会做它的一个模仿。然后呢，我们点下面这个按钮。啊，这样就开始运行。这个我们稍等一下，然后它的这个占用的显存还是比较低的，3.5，差不多就这么大。而且运行速度也挺快的，所以这个项目的优化还是不错的。好，这个就做完了，看一下这个效果。大家看这个脸部的一个模仿，非常的出色，整个效果没有任何问题。这个效果呢比上一版的效果要好，这个是很明显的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些选项，首先。这是一个最主要的一个功能，就是裁剪。那么这个裁剪呢，这边是勾选的。如果不勾的话，会发生什么情况呢？我们来试一下，先把它取消掉，然后再来运行一下。出来了，再来看一下，大家注意这个它的动作对不对？大家看到了没有？它是这个地方发生了一个动作，一个变化。那么这个很明显是不对的。那为什么会发生这种情况呢？就是因为我们的视频是只有一个头部。这个图像呢，它有头，然后呢有身体，这样的话就是两边的比例是不一致的，所以这个时候呢就需要裁剪，相当于把这个头部裁剪下来，然后呢跟这边去做一个模仿，身体呢是保持不动的，这是它一个裁剪的一个用法。这边这个裁剪呢跟这边这个一样啊，它这个是可以拿视频，然后来模仿一个图片啊，所以说呢它也存在说是这边的这个图像呢会出问题，这边这个图像呢比这边这个展示的东西更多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这边就需要裁剪，所以这个呢是相对应的。待会儿给大家做个例子就行了。然后下面这些选项呢，保持默认就行。我实际尝试了一下，区别并不是很大，所以这个呢你就不要动了，全默认就行了。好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。那么这边图像同样可以驱动一个图片，这个东西呢，其实这边有没有图像？它是个图像是吧？那么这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？点一下啊，因为这边呢也是只有头部。所以呢，我们这边还是要勾选这个裁剪，看一下，出来了，这就这个实际的结果。我们看这个，这个人呢，他模仿了这个图像的这个动作，还是比较相像的。项目的效果确实不错啊。至于这个驱动文件的话，这玩意儿是它项目的一个独有的一个文件格式啊。这个东西呢，我目前还没找到它在哪个地方去生成这个东西啊。我估计可能是没有开放吧。反正这个呢，大家就不用管了。然后呢，就是视频对视频或者视频对图像。这我们选一个，比如这个，它这是一个人物的一个视频啊，然后呢，我们来驱动一个视频，还是用这个。然后这边呢，因为它也是有身体的，所以我们这边这个裁剪呢，同样给它勾上，然后来运行一下，看一下效果。是不是？它这个完全模仿了这个人物的脸部的一个动作。这个呢，我们也来看一下，如果把裁剪取消掉，会发生什么事儿？然后再来运行一下，咱们看一下，首先这个图片呢发生了变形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效果。大家看，实际上这个下面这个身体这块呢也跟着在发生抖动，是吧？那么这个效果肯定是不对的，整个脸部都变形了。那么这个呢就是这个裁剪的用途，我们接着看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呢试一下这个动物，然后这边应该是有个动物。这边有个猴子，
然后我们就拿这个来模仿一下。这个猴子呢，同样是有身体的，所以这边呢裁剪，把它勾上，然后呢再来运行一下，看一下效果。大家看，这回这个动物模仿的效果呢，真的就非常的棒，这比这个上一版的效果呢要好很多，而且也很自然。这是它新加的一个功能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上面这一部分的一个实际使用的一个效果，也是使用方法。那么下面呢，它还有另外一部分，就是重定向和编辑肖像。这玩意儿呢，它是对这个视频呢进行一个实时的编辑吧。那么这个呢，我们也来举个例子，比方说我们这边拿这个这样一个照片。啊，然后呢，它会出一个两个这样的东西，这边呢会展示你这边的一个实际调整后的一个结果，比方说眉毛，改一下，大家看这个眉毛是不是起来了，跟这边不一样了。然后视线水平，那个视线呢会修改，大家看眼睛会冲着这边，所以说这边的一个修改呢，它会在这边实时的有一个动态的一个变化，有个撅嘴、撇嘴。整体效果把这两个可能有冲突，把这个拉回去。大家看到了啊，这就是这边一个实际的一个效果。那么这边的效果呢也是比较明显啊，比如说我们这样，它是在 X 轴上，然后来移动这个头部。大家看这个脑袋可能不太明显，我们再动一下，然后 Y 轴，大家看是不是下来了？这边的一个调整呢还是比较有意思的，非常的好玩。那么这个东西是干嘛的呢？它实际上就是如果说你上面这边，比方说你找了一个图片，你发现这个图片的位置可能不太满意，然后呢，你就可以通过这个下面的这些位置的调整，嘴部了、微笑了、眨眼了这些东西，然后对你这个素材进行一个调整，直到你把这个素材调整好了，然后你认为可以了，那么你可以把那个素材呢，把它放到这边，然后再去运行这个项目进行一个模仿，那么这个是它的一个用途。下面呢，这个是对视频进行一个调整，其实差不多。跟上面这个的效果基本是类似的，这个我们来试一下，然后把这个调整一下，然后重定向，啊，这个咱们等一下这个结果，啊，大家看这个结果，这边嘴巴是这样的，然后这边嘴巴变成了这样，啊，这就是调整了这个目标的这个嘴的张开率，那么这个是对视频进行调整，上面是图像调整啊，然后你调整好了之后呢，返回到这儿，然后去运行，得到你的结果，那么这个项目整体就这些功能，主要是上面这一块比较要紧一些。其他没有什么了啊。今天的内容呢，我们就说到这儿。这是它的一个更新版本，确实不错，确实效果非常的棒。然后如果后续有更新的话，我们再给大家更新。我们看一下最后一部分内容，这边呢还有一个动物模式，双击启动啊。这边稍等一下，它这个动物模式呢，其实跟我们前面演示的那个模式几乎是一样的，只不过这边呢是专门为动物这种形态去服务的，它的模型是针对动物的，所以可能动物方面呢可能更好一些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跟之前的其实没有太大区别，所以我们就不去详细说了，直接来做个例子。那么这个小狗，然后来找个视频，啊，用这个吧，然后来一下，咱们看一下结果。大家看这边，它因为它是动画格式的，所以它自己在放。这边呢是视频格式，放一下。它这个呢跟这边人的脸部的动作是一样的，大家看。所以这一版的所有的效果呢，都比上一版要好很多。所以这个升级版呢，建议大家都下载一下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，大家拜拜。